今天我们来讲一下传统武术的四门枪。那么首先我们要知道啊，这个传统武术的四门枪呢，和我们正常网络上看到的一些竞技类枪法，它还是有很大差别的。大家知道竞技类的无论是枪法、拳法或者是棍法，主要追求的是什么呢？高飘美，对吧？我这个动作越飘逸，这个动作越漂亮，跳得越高，这样呢就是比较好的一个状态。包括一些基本性的什么360、540啊，什么旋子转体啊，这些动作。那么我们传统武术的四门枪呢，它主要以什么为主啊？主要是我们实战的一些动作，把它们呢编排成我们的一个整个套路。那么这一期课程呢，主要给大家分享我们基础的动作，包括我们后期的整个套路练习，我们如何从简单到复杂，从零开始，我们如何学会一套四门枪。首先呢，我们要选择一个比较趁手的枪，这个呢这里就不过多的给大家介绍了，主要就是记住这个头呢不用太长太尖，稍微钝一点都是没关系的。然后呢最好呢有一个撞珠的这个响动，这样呢对于我们控制整个频率来讲是非常不错的。那么长度呢，大家注意一下，根据自己的身高为主，把手伸起来，这个尖呢到我这个中指第一个指节的这个位置，就是根据自己身高正好的一个高度。这节课呢我们要来讲整个枪术里边最最最最重要的三个动作，也是大家经常听说的三个动作，拦、拿、扎。那么我们传统武术的拦拿扎呢，它不像我们看到的枪术的拦拿扎，我只要追求快就可以了。这个拦拿扎呢，各家的武术也各有区别，有的要求这个不过肩呀，有的要求不过腰啊，等等等等。那么今天我来给大家说一下我们四门枪里面的拦拿扎，它的一些基础要领。首先啊，我们要知道整个这个拦做这个动作的时候，它的一个攻防含义呢，就是对方兵器过来了，我要通过这么拨的一个形式，把对方的枪、刀、棍把它拨走。那么如何才能把这个力真正的用上呢？在古代战场，怎么样把这拦的这个动作用上呢？首先我们来说错误的做法啊，这样去拦的话和你这样去拦，大家能发现有什么不一样吗？就是我们的力臂，一个呢是这么长，一个是这么长，这个呢肯定是后者我们用的力会更大一些。所以我们在做拦的时候，基本上就是一个什么样的要领呢？拦的过程之中，手向回拉翻腕，那么我整个的左手呢也要向我的左边去用力，那么这样去拦。这个呢不要太高也不要太低啊，不要太低，尽量呢与我的肩平行基本就可以了啊，拦。那么当我做拿的时候呢，注意一样的道理，拦拿呢是整个身体把我的这个枪给它拿下来。什么攻防含义呢？如果对方的刀枪棍过来了，我需要用我的整个枪把它压下来，这样叫一个拿啊，拿如伏虎降龙，对吧？我整个枪把你压在底下，你跑都跑不了，这是一个拿的要领。那么这里有一个小要点是什么呢？就是你的力臂，你不要握在这么短，你这样去拿，这么拿呢你是用不上劲儿的。怎么能用上劲儿呢？力臂长一点，后手呢距离我的腰的这个位置要留有200毫米这么长，也就是你的手掌一个手掌这么长。后把呢不要留把啊，一定要握在头上。那么这样去拿的过程之中啊，拿才能够把对方给紧紧的压在下面，让他跑都跑不了，拿。那么当我们做扎的时候，注意看，还是全身的力气，任何一个动作呢没有我只靠手只靠胳膊去做这个动作的，而是我全身的力量啊，拦拿。注意看我的这个步伐啊，这个叫什么步呢？叫麒麟步。正常的马步是这样，我们在这个基础之上呢稍微的转一下，把你的重心三七分，七分在我的后腿，三分呢在我的前腿，前腿呢形成一个钝角，后腿呢是我们的一个非常锐的一个角度，这样去做这个拿的动作。那么当我们扎的时候呢，你就要蹬地转腰送肩，把你浑身的力量
靠这根枪把它砰灌出去，这样呢我们的扎才能够把它扎出如箭贯穿之功。注意看啊，好，拦，然后拿，看我的这个步伐啊，拿住，扎的时候哈，蹬地转腰，扎，拦，拿，扎，我们连续做这个动作的时候呢，大家注意我们的这个头需要随着你身体的一个韵律去摆动。当我扎枪的时候呢，我的头要看我的枪尖，当你拦的时候呢，要看你的右手啊，拦，当你拿的一刻呢，要马上甩头转腰，整个身体坐下来啊，拦，拿，扎，拦，拿，扎。那么这个呢，基本就是我们拦拿扎的一个基本要点。拦拿扎呢，相当于我们整个枪术里边的基本功。如果你不练其他任何动作，这三个动作一定要练好。这三个动作一出手，对方就知道你的功力有没有。